因为我们看到这几个 K。联合报提问，首先想要请教一下，就是有关于我们会接下来再处理在亚洲的一些相关情况，因为我们看到这几天有一些相关能够走的地方已经很有限了，境外还境内，其实这几个 K 对。联合报提问。首先想要请教一下，就是有关于我们双重国籍的问题。就是之前指挥中心有曾经被问到说，就是如果持有双重国籍的护照，那他是持外国籍护照入境，但是我们可能就不知道他曾经出境去了可能第3级旅游疫情警示的国家，而没有被居家检疫。那这个部分有在基层的诊所发现有这样。好，那我们今天要宣布，我们今天新增了8个确诊的个案，比昨天还多了2个。那这8个确诊的个案就基本上还是第60个案例按60是到也好像是意大利、德国西班牙那个希腊。那61的案例61案例我们到捷克去玩。那62的案例到菲律宾。63的案例。63案例就是跟那个我们本来的应该是55的这个埃及团同团的旅游的旅游的同团的人。64案例从西班牙跟我们的原来在前一天是58的案例是同一个学校的学生。然后接下来3个案例结果我们昨天所宣布57、58土耳其5657的一个土耳其的旅游团。那这一团才15个人那总共也有5个人同时都已经是确诊。那所以根据这样的一个从这样传回来的形态那其实我们也觉得，我举个例子来看就土耳其有看到它相关的到昨天他们全国确诊的案例是5例了。他们全国确诊的案例5例，那我们一团15个人去那边，中了5个人，跟他全国一样多。那其实大家想想看，这种可能性是几乎是没有嘛。换句话说，我们也是高度怀疑有很多的区域，虽然确诊案例公布很多，但是也有很多的区域事实上是没有检验，或是有检验并没有把真实的情况来揭露。所以我们今天就宣布我们从东欧、中东、中亚及北非共42国一个地区全部提升至第3级警示，非必要避免前往。这个范围已经拉得比较大了那我们大概这2天也会接下来再处理在亚洲的一些相关情况因为我们看到这几天有一些从菲律宾，像今天有一个菲律宾，前段时间这也有，所以相关这个在这2天我们对亚洲的情况要一并来处理，所以大家看到以前我们大概是一国一国或是一个地区一个城市来处理，那可能看起来像一个世界大流行的情况，那我们可能是要做一个比较大区域的一并的的一个处分